这是山东粉丝定制的一个100平左右的这个反火的取暖炉哈。咱先看一下它定制的都是什么啊？要求这个里外壳、加开口都是4毫米厚，然后呢，这个面板是8毫米厚的，内胆是10毫米厚，要求加了3个腿，要求整体高度是70厘米。因为它这个内胆太厚了嘛，所以说这个细化的也慢啊，炉子上热也慢。但是它的优点是什么呢？炉子停火之后，温度得好几个小时才能没有啊。这个反火气化炉最大的优点是什么呢？它的热效率高，同等尺寸的内胆，它可以带动100平啊，100平左右取暖。这个秘诀是什么呢？这个独有的这个板式散热箱啊，板式散热箱工作原理是，火上来之后，反到炉子的最外壳，然后从这儿进到板式散热箱里。这个板式散热箱里有4个箱，有4个小箱，然后进行散热。散完热之后，从烟囱走啊，就是普通的炉子直接产生的热量，直接从烟管就走了。这个呢，是上来之后反下去，进散热箱走了。也就是说，这个炉子呢，100平左右的房子呢，一个取暖剂有2到2吨半的煤你就够了，取暖就够了。它这个内胆呢非常小，内胆的净燃烧的容积是20厘米，就是圆20厘米，高是27厘米啊，就这么个小的内胆就能带动你100平左右的取暖。这个数据是从哪来的呢？是长春一个粉丝定制了我一个100平左右的炉子，他当时的测试条件是90多平，然后呢，没烧炉子的时候，在室外气温零下18度的时候，烧上这个炉子之后，屋里是零上23度，没烧炉子时屋里是零上10度，啊，这个是在长春测试的啊。